哎，哥们儿，舅舅，我又追上来了，什么意思啊？别理他，我们走。舅舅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别碰他，你碰他干嘛呢？你再推我，你别推啊！你再推我，他都没说女朋友，你碰他干嘛？要回去啊？再说一遍。咋回呢？打车啊！他连车都没有啊！我现在打车跟你有关系吗？只是今天没有开车。宇哥，护理男开过来了。护理男开过来了。呀呀，几个都打开了。是你的吗？没看我都打开了吗？能不是我的吗？不是我的是谁的？对吧？这车租一天得10000。啊、上车，舅舅。知道这啥车吗？劳斯莱斯库里南。一看就是租的，你还买得起吗？七二十。没有妹子。七二十用下。七二十用下。没开车啊？库里南，库里南。看到没？那我小弟刚给我把车送过来，看到了没？我租车，你在搞笑吧？车钥匙都在我手上，鬼才信。走，上车，舅舅。车钥匙都在我手上，我告诉你就不配和舅舅在一起，知道吗？这也我的车，就是车多，奔驰，这给我家保姆开的，就这实力。租这么多车，他妈去婚车婚庆公司租的吧？舅舅，你有什么事情？你确定你要跟这样的人在一块吗？怎么样的人呢？怎么样的人不比你好呀？你看那男的干嘛去了？我告诉你，这男的绝对不喜欢你，他对你好吗？比你对我好吧？瞅啥呢？买得起吗？怎么了？你不是有很有钱吗？之前我也租过，实话跟你说吧，兄弟，我不是出来混的，何必谁为难谁啊？真的是，不是出来玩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也就玩。我看你刚刚不是挺喜欢他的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男人嘛都懂。是啊，你说江浙沪哪有爱情啊？是吧？那你也就玩玩呗。那你这样，你换个目标玩行吗？差这一个哥们，你何必揪着我这个放呢？这么有钱，从哪溜不到处都是吗？对不对？渣男，我都听到了。哎，舅舅，你让他看直播了吗？我听了半天，听见了。他都听见了，你就别纠缠他了。哎、舅舅，舅舅，听到了吗？男都一个样。